出门之前带你来关心今天的天气状况。今天的清晨各地仍然偏冷哦，最低温我们来看到出现的就是在苗栗是 11.4 度，人工测站则是宜兰 13.7 度。可以看到即时温度图上中部以北及东北部的低温大约是落在12-14度之间。不过白天开始强烈大陆冷气团终于要减弱了，气温会稍稍回升，北部以及东半部的高温是有机会来到20度。那么在中南部的高温会略高一些，会介在20-23度之间。不过今天来说啊，中层的水汽比较多，各地的云浪偏多，我们就要透过雷达回波图带你来看到今天雨会下在哪里呢？可以发现东半部啊以及恒春半岛的地方是有一些降雨几率，另外在西半部以及离岛地区雨会比较多，会有一些零星的雨势哦，甚至呢今天中部以北3500公尺以上的高山不排除，水汽温度配合之下可能会有零星下雪的几率。那么今天来说呢，其实天气是相对稳定的，因为来看到明天开始啊，封面就要报道了，几乎全台都有雨，不止呢在北部、东半部地区，南部的山区这边也会有一些零零星星的雨势。下半天之后，这降雨就会变得很明显了，而且呢，到时候还会伴随的是东北季风或是大陆冷气团等级的冷空气。不过来看到这一周温度图，可以发现呢，这一波冷空气来说不会比现在来的冷，一路呢这个冷空气影响的时间会到周四才会慢慢的减弱。而看到这个图状的温度显示，可以发现其实这个日夜温差都会非常的大，要特别注意您的穿搭了。